比亚迪皮卡上市了，哦，在墨西哥上市的，那还行哈，手下留情了，没搁那个国内直接上市的。那个这个皮卡大概啊，5米5长，1米97宽，1米92高，啊，就是这个挺大啊。然后0/加速5.7秒，430马力，外放电6000瓦，这不就是全世界最先进的吗？你想一想啊。在墨西哥上市的还有那个北那个拉丁美洲那边的，什么叫拉丁美洲啊？美国往南从墨西哥一直到那个南美洲叫拉丁美洲啊，上市了，嗯，这个美国没上市，其实美国人应该最喜欢的啊，美国地方大，然后人少啊，空旷开大皮卡是不是？所以说啊，这个一定会在美国，如果说是他们觉得好，进口肯定更贵啊。你想一想啊，开着一个皮卡后边能拉货是不是？啊，车安全性高，马力足，0/加速5秒多才400多马力，那绝对是顶尖级的了。爬山涉水，那肯定不在话下。出去露营，外放电6000瓦，能煮火锅，能喝茶，他们不会喝茶，就是嗯 ，BBQ 呗，烧烤呗。这外国人享福了，也就中国人能制造出来这么性价比高的车。对了，那个价格啊，这个价格呢是人民币38万到40多万。如果说是到国内，我估计也就是不到20万起，18万5千8，18万9千8啥的，20多万也就这样。我希望它快点到国内市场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我希望它快点到国内市场？你真是个老六！我希望它到国内市场。哎呀，脸红了。那个，就是吧？你看这个比亚迪做的就好啊，人家是。好东西有竞争力的，人家是先在国外，没有对国内形成直接竞争的，人家没有说是那个像有一些格局低的哈，胳膊肘往外拐，加炮往里揍，炮炮炮往里揍的，是不是？整那些花里胡哨一整，弄挖了给夹掉还没影呢，这都不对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但车是好车，国产车都是好车，从来没说过任何一家国产一线品牌的车不好。听懂没？只不过有些人的作风不对，向比亚迪学习啊！咱们就是城市招商引资也好，国家战略也好，这个新能源战略就是迅速发展到全球，这些都好。就什么呢？把喇叭对着外边吹，不要老到往屋里边吹，吹的还挺埋汰的，还没事就抹黑别人。说比亚迪好的是支持所有国产车都好，听懂没？那些抹黑比亚迪的就知道抹黑比亚迪，啥也不是。连日系车那么不好那么烂都一句话不敢说，连个屁都不敢放。个人如此，有的企业也如此啊。所以说车尽管不错，但有的作风不行，知道吗？格局不够啊。说谁知道。